伫咧高雄嘉定湿地入秋了后，会发现到真侪罕见的大鸟来到台湾过冬，也因为台湾的环境真适合大鸟才会来，其中也有真特殊的指路，赶紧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。 拄则食到鱼仔的指路，开始伫草坡仔行来行去。指路毋但有真长的颔棍，实果是紫灰色，嘛叫草路，也是花蛙子。伊是对罗西亚飞来的大鸟，伫南部真罕见。最近却出现伫嘉定仔湿地，听说鸟仔的人数拢真欢喜。较早看拢两三只尔，我发现的是有5只啦。伊迄一个家族来，安尼伊拢会分因家己的地盘，伫觅食，伫掠鱼啊。毋但逐工拢会看到指路伫草坡仔佚佗，正嘛发现彩环，伊是全世界罕见的鸟仔。 嘉定仔湿地头一摆记录，因为愈来愈侪大鸟出现，即马逐工拢有真侪人专工来翕鸟仔。水非常的充沛，草原嘛是足水，所以会吸引一寡足稀有的鸟种来，比如讲像雌鹿，这嘛是咱今年都记录到，啊，搁来就是这2天记录到彩环。入秋过后，就是看大鸟的季节。 永安湿地顶月底嘛出现3只乌面腊飞，去年伫嘉定仔甲永安拢总出现400只乌面腊飞，数量是新纪录。看到遮尔侪大鸟陆续报道，听说鸟仔的人数期待今年数量会搁较侪。记者陈嘉文、赖维做高雄报道。